们邀请明星老板们呢，他们要讲他们开店的注意的事项，以及怎么样赚到钱的。一共有五位老板，欢迎你们。欢迎五位老板，欢迎。S 觉得哪一位看起来比较像会赚钱的样子吗？宋欣你感觉好像蛮懂的，其实他最近有点富贵的样子，有，然后他有老板娘的气势，因为他今天一到化妆间就立刻带了他的产品送大家，是，就感觉很会做生意。对，您说 Leo 来这么多次从来没有我记得 Leo 还设计过服装是以这只黑鸟在肩膀上为灵感，然后他没送你。是没有给过你衣服或帽子吗？你怎么会这么不会做生意啊？因为我不知道刘一星带了多少礼物给我们。哦，真的，这个是真的。因为我们虽然我不贴假睫毛太大，我也拿了很多回去啊，拿了一大堆什么防汗背心那类的。所以今天又是要整我，这样还不够吗？没有啊，没有，带礼物就是我自己个人又做面。怎么这么送到？敢抢完我就送礼物，这个时间真不抓。阿如为了。面膜还有男生用的吗？还是说是男生代言的？我跟李威一起合作。潮服店，它有很多种，反正女性用品就对了。然后卤味好像现在有吃牛肉面，对不对？对，有新开了一个是复合式的。你说店面走进去可以买现成的卤味，卤味然后加长菜，还有也可以在那里就叫面来吃。对，现场有卤味，那个牛肉面很好吃。OK， 嗯，啊，严谨猪排店煎面膜，猪排加面膜。面膜是另外贩售的，就然后那猪排店是就是有店面这样。可是你说在猪排店里面可以买到面膜吗？没有啦，面膜是另外的。如果有咖喱猪排面膜，我会很感兴趣，就是这样。就一边敷面膜一边吃。是那种日式咖喱猪排吗？对，就是日式洋风，就是有汉堡排啊，炸猪排。你怎么会开这个店？就那时候就几个朋友就是聊一聊，就是说好像因为常聚会嘛。因为你知道 S 好像对。猪排饭这件事，尤其是饭的部分，你很要求。对，我很迷猪排饭。我们的猪排是大的猪排饭，可是米饭没煮好的店，我就是会很讨厌。对，哇，好紧张。等一下会亮出来他们的这些安排店面的招数，然后康熙有去拍摄店里布置的样子，我们会有专家在现场鉴定一下。专家是两位老师，擅长的都是跟风水命理有关的范围。好，欢迎。哎，所以你要开店的话会开模特，对不对？资金太大了，没有那么大的资金，也没有那么好的关系，所以没有办法。我们还是做小本生意。什么？在模特门口摆商场摊？没有，包小肠之类的。然后另外，汤老师是，照他这个造型，应该是香港贵妇喜欢的，是不是？哇，是。所以是不是真的业主都是香港贵妇啊？应该是说女性确实居多了。你真的乖乖的只看风水吗？因为万一贵妇说：“哎，你来看一下我卧室怎么都睡不好。”有吧？基本上来讲的话，就是说，海外确实蛮多的，但是海外蛮多这种案例，不是，真的假的？你说穿着磨砂睡衣，没有是做纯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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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纯的磨砂，没有，你基本上是一说纯风水的，对，没有做出品。讲真的，你有没有真的推开贵妇过？就是请他不要这样。对，哦，没有。两位老师等一下会陪我们一起看我们拍摄的五个店面到底有什么值得注意的地方。好，欢迎五位老板，请坐。欢迎。你觉得就是从老板外表看起来就是比较不招财的是真的是小优吗？还是你干嘛叹气啊？不是，因为 Leo 的气色感觉好像会漏财耶。你开电影来赚吗？一开始坦白讲还不错，听说刚开幕的时候是门庭若市啊。我们第一天开幕排队大概500人，怎么可能？真的，
整个西门町绕一圈，我还以为我是罗志祥。是买别的电影票？没有没有，就我们店。真的是冲着你们店来的？对，还是没有签唱会吧？进不进去？对啊，签唱会。当天是卖送还是怎么样？没有，就是有办小活动，可是就是排队人潮有出乎我们的意料。当天是免费可以拿 T 恤是不是？没有，就是送一些小小东西。有明星站台吗？对，就我。有啦，还有黑社会妹妹，那时候黑社会妹妹。就是冲着黑社会妹妹去的，是吧？都有，所以人潮只维持了那一天吗？没有，后面都还不错，其实现在也都还不错。撑了多久？那时候是排队这件事发生了几次？排队那大概有十几次吧。就我们怎么那么厉害？对啊，而且都还蛮多人。你的店是在罗志祥的店附近吗？对，附近。他的店不是排队排爆。对他好像更多，他的声音是比你们的好非常多吧？应该好蛮多的吧？他的衣服是不是比你们的潮很多？我这样说是也不对，说不是也不对。你两天讲他的材质应该比你们好吧？我觉得都各有千秋啦。讲这么油的话，因为我们是你有很雄厚的金主，没有，我们刚创品牌，我才投资14万而已，就从零到五，怎么可能？真的真的真的。然后现在营业额是？可以透露吗？不行，会查税吧。没有合法交税。我有，不是。没有，只是不要你发发票给。我有，我都有开，我还开两张，好不好？有啊，我有照常开。逃漏税啊？我没有，我有照常开两张，一直跟人家借来的。没有，我有好好开，我好好开。你如果好好开，你干嘛要怕税？对啊，没有，就是没必要炫富嘛。已经是。我要知道你的税有没有问题啊？没有问题啊，想说一个人赚十万就好了。你店里不是挑的吗？所以我们自己设计的。对，你不像小优是去挑衣服的。对，我是自己每个月都飞到韩国，然后带货。哎，你当初怎么判断说你要开服装店这件事情？是像他是自己找钱来，然后设计跟生产；你是开一个，你选衣服来卖。这两种的差别是什么？差别很大，因为他们自己做的话，可以控制那个成本。可是我们自己去批货，其实批货现在韩国进价成本很贵，然后大家大街小巷都在卖韩货，有的是可能是比如说是仿的，有的是韩国做，现在大家都分不出来。年轻人做老板是完全没有算过这件事吗？我觉得就是你没有算到很多意外会发生，以及比如说房租一直在涨，然后韩国的那个成本一直在涨，连机票都在涨，冷气好多。你现在怎么撑下去的？我现在就是真的是能够打平为原则，但是有更好的话，我觉得就可以开第二家。心里觉得他这样态度是对的吗？我觉得不行呢，因为其实现在我觉得做生意，因为你说像天灾啊这些一大堆气候都不稳定，现在暑假这么热，大家一定不会想逛街。对，好热。是哦。对啊，不然就是一定会宁愿在家里上网买东西。上网买东西，真的。对，我们都想说暑假应该会有很多学生蹦这样跑出来逛街。没有哎，大家都去哪了？冷气房。对，去可能打网咖。没人潮吗？东区人潮其实有减少，因为像做生意，他们有一个什么五穷六绝七上八下，就是五六六月是缴税嘛，所以大家就比较不会买卖东西，就对消费，然后就五穷六绝。你们全部老板们都这样想，一定要这样子的。学生在管税，没有看我们的眼神很困惑，因为他不知道有缴税。对啊，他都没缴。很辛苦，对啊，人生应该就是靠避税在过吧。对，你们店名就叫避税吗？我很认真缴税。所以夏天吃东西的人也减少吗？夏天会比较喜欢买回家，对外带，他们喜欢买家，饮料会叫比较多。你们猪排呢？猪排我觉得反而夏天比较好。猪排哦，因为冬天的话大家喜欢吃锅类汤类东西，对。然后夏天的话，因为我们里面有冷气啊，所以如果在东区逛很热。你说他们都没有冷气？我没有冷气啊，不是就是进来然后可以喝个下午茶，因为我们里面有甜点有饮料，又有猪排饭。不过五位老板当中有一位老板说他考究到他
的冷气是冷热分开，对，也是风水的原则。对，就是我们，因为我们老板娘其实还蛮看。什么叫冷热分开？就是因为我们厨房是很热的嘛，它整个热食在后面煮。我先问老师，有冷热分开这个说法吗？有，因为水火相冲。嗯，那水火相冲的话呢，它把财气容易冲破。而且冷气的送风口啊，象征就是我们讲藏风聚气嘛。如果冷气的送风口在厨房这样冲的话，财气被冲破就不聚财，然后店里面的人事的是非也会特别多。对，所以说那个冷气的那个送风口啊，而且要往店内吹，不可以往店外送，因为那个象征钱要往内收，不可以往外送。可是冷气的风口不就是这样？它哪有往内吹的道理？哦，有，就是说你安置要以门口来讲，要往内。可是我们顾客进一家店很喜欢。门打开的时候就被冷气吹到，这样就吹不到了。应该说那是空间会有那个凉风嘛，那就是说它吹出来的风的方向一定是要往内，对，往内送，对，所以这样代表说财神啊才会进到你家。刘一星，你有冷热分离吗？我们没有，因为我们花店的那个大小其实没有很大，而且花你一直对着风吹，花很容易会枯萎。可是花店是不是需要就比较冷一点的温度才比较好保存那个花？对，就是不能太热。然后因为我们那个墙那边其实 L 型都是就是窗户，所以阳光可以晒进来，对花也比较健康。听说你选的花店的位置不是很好的地段。它不是很好的地段，但是它房租很便宜。可是这样有什么意义？你开个地段不对的店。因为我们的花店它本来就有固定的订单进来，然后很多是网络来，等于所以你认为花店不需要开在人来人往的地方？对，因为很多店像吃的服饰店，他们是要有人潮经过。那我们店它是有目的性，大家会为了要来看花或是挑婚礼的东西，特别来我们店。所以我们提供的地方，它等于是不在那么大马路上，然后买花的人他可以就是旁边有停车场，那可以停过去的时候，他会觉得比较平静。谁一直在给钱给他开各种店？对啊，他背后的金主是谁啊？大姐啊，就美胸衣的大姐，亲姐姐不是，就是美胸衣的那个 partner， 他打了一个金牌给我。不像，带财6个月都一直带着他，然后财运都很好。我现在金价大跌，对，大姐赶快趁机。Leo 不幸风水摆设，当场得罪不少人。欢迎来到刘一星的花店，外面有许多可爱的小盆栽，门口的斜对面是饮水机，还有紫水晶。Leo， 你说如果你们店内出现他刚刚那个紫水晶，你会把它踹爆？就是觉得紫水晶有点比较太神秘了。神秘。就他刚才讲话的时候，你心里就应该在想什么？我觉得风水哦，哎，我今天得罪多少人？脖子上可以挂一个金子打的福将二字吗？其实如果说以他的那个八字来看，如果说他的八字里面本身缺金的话，其实他带这个东西是带招财的作用。还是说任何人带都好？他不见得是适合每一个人，要配合他的一个喜用。如果他的喜用本身来讲是适合金属的东西，他带这个东西就非常适。太重的话呢？对，其实应该是说会比较俗气一点点，但是重的话是比较俗气一点，但是它跟那个就是跟招财其实是不管它重或者轻，其实招财的效果是一样。其实还行哎，你戴起来没有太。我觉得还蛮好玩的，蛮好看的，是。我们等下拍的画面看得出来，你的花店是坐落在不那么热闹的地区吗？应该，因为它其实我们那时候挑的地方，第一个它离内湖花市很近，所以因为花会有新鲜度问题，所以我们可以随时去那边进货，那我们进货成本就会比较低。然后再来就是它旁边门口有一些花花草草，所以你就会觉得我们花店看起来变大了，感觉那些小小的花园好像都是我们花店的，对对对，就很亲友。我们来看拍摄刘一星的店面。欢迎来到刘一星的花店，外面有许多可爱的小盆栽。走进店里面，首先出现了一道花墙。这样的设计让客人们一进来不会马上的看到工作台。门口左边的小空间，上面以青色系代表天空，下面以重色系代表地面，象征着上轻下重，这样才可以稳住财位哦。门口的斜对面是饮水机，还有紫水晶。旁边的小楼梯也经过改良，最后收音机这边摆了一只貔貅，这样就可以稳稳地咬住钱财吗？
修是摆在貔貅就是印表机旁边，旁边因为还有计算机啊，所以我们挑一个插那个抽屉就是放钱，所以那个位置是精心挑选出来的，是不是？那个位置等于是工作区，但是旁边的饮水机跟紫水饮水机跟紫水晶是特别挑，所以舀水的动物应该要摆在。我们要看好，其实我看它整个店面的一个，尤其是它整个外观的感觉，我们可以看到它其实左手边的那个有三个楼梯，然后才进到它的店面，那其实这个象征的一个意味，就是说，基本上进到他们这个店的客户，其实上水平会比较高一点点，也就是说，其实品位是比较高的，而且它是比较属于特定人士会到他们店里面。你说那三阶楼梯把客人的品质拉高，对，所以有时候，但是这样的有一些就是一般。我们讲一般就是一般客户，他不见得会到那样店的消费哦。那么到他店里面，通常都是已经决定要去的才会去，有目的性。对，他是目的性的。那个三个楼梯是假的。上去那一个吗？我们前面是黑色的那三阶楼，旁边哦，那个楼上也有个小仓库，然后那个楼梯本来它是这样子直接下去，然后会对着门，所以我们那时候转一个弯，他们好像说楼梯跟门不要对着会冲到，所以我们转了一个弯，然后中间又放了一个大的客厅的那个沙发，对，然后沙发我们颜色也有挑过，就是桃红色，因为大家都说桃红色会让女生有恋爱，然后而且好像在消费能力上他们会比较愿意去。去花钱是，那因为我们通常坐在那边咨询的时候，都是婚礼布置，他们要怎么布置，然后那时候你就会觉得哇，好浪漫，要结婚了，然后你又很愿意的，就是去买单。所以粉红沙发的力量只会发挥在女生身上，男生是不会怎么样。但通常他们发现一起来，因为我趴的是男生，他就有妥协，他就觉得粉红色 OK。利用你说，如果你们店内出现他刚刚那个紫水晶，你会把他踹爆，是不是？因为我是比较。潮是不是潮时尚或是所以你们不要钱就对了，也不是，就是觉得紫水晶有点比较太神秘了，太神秘了，好自言好自言，太神秘啦，对啊，所以我会觉得没有那么新潮。像那个一兴他们营造的店面，基本上是属于就是喜事的店面，所以基本上其实他要越新潮的东西越能够吸引客户。那重点不在于说那些招财的东西，反而是色系会带来财，所以他在色系上要用得很大胆。尤其是它颜色要非常对比，那这样的会比那些小宠物啊，或者是那些金洞来的有效果。目前看起来，如果花来的时候装满店面，你就觉得 OK 了吗？基本上，我觉得它因为进门那个角落有没有，我们讲明财位嘛，它的明财位其实是很空的，就是你放那个红色沙发那个旁边，那个地方太空，其实它可以放一个茶几或者一个屏风。我们讲明财位就是一个财库的位置嘛，斜对角。对，斜对角。所以你一进去的时候，如果说你把那个地方再稍微把它遮。稍微满一点的话，让这个气聚起来的话，相对的财气就会留住。哦，那边要围起来一个空间。其实因为那个角落啊，我们讲甲旗嘛，就是它在四级的那个旁边，所以基本上角落的店面呢，你是有赢到这个财气的。但是就是说存钱的话，那个守财就守不住。你这样利用一个守财，我知道。所以他刚才讲话的时候，你心里就一直在讲什么？真的老很迷信。我觉得风水哦，哎，我今天大家得罪多少人？神经病啊！我你在讲真的，因为我也没有说特别很。对，我是不信风水，但是我觉得风水它有一些。所以刚刚你不信的意思说，刚两位老师在讲话的时候，你是你外省。没有，我认为风水它有一些跟科学刚好有搭到了，我就觉得。请问他们两位讲到哪一句的时候，你心里面终于发出了"我呸"这两个字？屏风的时候，你有？我心里真的没有。你在放空，你完全没有太注意屏，没有太注意屏。可我刚刚觉得那个，你在想什么？那个 logo 怎么漏税的事吗？你在想怎么漏税？没有。你为什么不稍微要信一点？因为我听不太懂。可是你们碰到这种老板，就是不信风水，可是却有在赚钱的，那你就觉得跟他无缘就对了，是不是？基本上他的信念很强啊，我觉得有时候做生意还是要靠自己的信念跟他的坚定心呐。像他是做这种潮牌的，然后说做流行时尚的，其实他基本上就是以水的行业嘛，水的行业就是流动性要快的，所以我觉得像这种比较那种特殊的行业的话，像夜店啊，有时候他就不一定要照风水的原理去看。哦，水的行业的话，店里面如果放一颗那个会滚动的水球的话，应该是非常好吧？基本上水为财，可以带财。
小 S 分享开店经验，却只想找小优吵架。欢迎来到位于类似走道开于最底的小优服饰店，店员们特地在收银机上面放了一个招财的小物，看来小物好像没什么用呢。所以你的货就比他们晚到吗？因为别人都已经先卖当季，你还要看到他们当季再去批钱。也没有晚到啦，可能是晚几天出国而已啊。现在是你过去经验的结束，是，所以今天你真的不是在找他茬，有是在找他茬。我在想说你有这个好心，希望他是一笔改进吗？我是在闹他去。那个店口好像有放动物哦，不知道我们有没有拍到，我们看一下。动物哦。欢迎来到李延景的餐厅。哎呦呀，门口居然还有一只宠物猪。我只在人家店前看过招财猫，没想到还有招财猪的呢。走进店里面，最先看到的是前方的飞镖台。店里面的周围用镜子做墙面，空间显得比较大了，也让人无所遁形哦。柜台的后方与侧边有整面的酒柜，还有飞镖台。最后是门口的旁边，这一区类似 VIP 区，摆设墙上还有一面镜子呢。整体是不是很漂亮呢？但风水上面是不是也跟摆设一样漂亮呢？何居心哎，你卖的是猪排饭，然后你门口放一只猪，他们不同类，不是？然后客人说好可爱，好可爱，然后进去就吃它的心肉。哇！而且需要补货的时候，马上就可以补。是吗？那所以不会说厨房肉卖完就到门口去吗？不是不是，我们是有另外一种想法，因为就是我们猪排就是都是杀生嘛，那就养它的话就是还债。哦，还蛮特别的，对，养。现在你养到一个程度。他的年龄到了，你也是要把它吃掉吧？不会吃掉，可是消费者可能会觉得你们提醒了他，他现在正要吃这个东西。我深深的看到。不过那你这样讲，可是因为他很招财，你进海产店门口也养了活海鲜。可是因为鱼看起来比较没有那么令人会，所以他就会问你说你要哪一只猪，你就指那只，然后李延久把它抓起来摔昏在你面前，然后就进去。因为猪毕竟跟狗还是有点类似，因为我们都是那个哺乳类嘛。对啊，不一样啊，不一样。而且它有感情的，它很乖，迷你猪啊。对啊，而且我们每天都给它吃很好哎。嗯。它就站在那边干嘛呀？上班啊。啊。它就是尾巴一张灰灰灰哎。对啊，它就因为你知道猪的尾巴灰灰就是要赶那个蚊子什么的。小优刚刚那个面积是你的店面的几倍？哦，有没有个五六倍啊？五六倍是我就是他说的前面那边很贵的啊。所以你的地段比他还要好，不是因为我们是离捷运站比较近，对，他那边是比较后面的巷子，可是大安路那中间都竞争很激烈，所以我觉得他很厉害。所以你有去光顾过他的猪排店？有，好吃，而且我跟猪玩得很开心。你们店内看来真的很华丽，我比较受不了是那个酒柜后面透着蓝光。哦，我比较受不了有一些那些弯曲的线条那种。就是很法国贵族式的一些装饰，因为我们的灯是 LED 灯嘛，那平常用餐的时候是比较明亮的，到晚上十点就开始暗了。对对对，就气氛会不一样。嗯，这个风格是怎么来的？大家讨论出来。就是我刚刚听老师讲，就是他说就是地板的颜色要比天花板还深，就刚好我们的地板是黑的，然后天花板是白的，这样应该有对吧？你们对刚刚那个店面有意见吧？因为其实我们讲店面里面，其实做最重要的就是人潮，其实就是钱潮。对。可是你怎么把这个钱潮引进来，就是一个重点。那这个物体就是那只小猪，那小猪就营造了这个人在这边停留的时间。一点都不小哎。对，那只大猪，它本来很小。对，大猪。那它就营造了一个，就是把这个钱引进来一个气流。那么进来以后，其实我们看到它这个大门之后，它其实是一看到直接就看到飞镖是吗？嗯。那其实这对我们来讲是有杀伤力的，在风水来讲，其实就是有一些所谓的万箭穿心的意思。所以这样的意思是什么？就是说钱虽然进得来，也是罐头风水，钱进来了，可是呢，基本上呢，其实它有可能撒出去，也就是散出去的地方是非常凶的。花的那种什么像花的那些可能设备啊，或者是说人事管理啊，或者是租金的费用，可能会相对的提高。有吗？你目前有这个现象吗？对，人事开销跟进货成本，然后有人真的在设飞镖吗？晚上啊，晚上早上不设，早上他不会开店，
他晚上那只猪还在吗？没有，他下班了。他去哪？有去早班。因为他是厨师养的猪哦，所以我们当初因为一开始其实我们的那个凹槽是开车还是骑机车？叫三轮车。那猪怎么办？好重啊！他就是那个，他就是坐在那个三轮车后面，那个车是。算定的，然后就是猪坐在后面。不然你以为是骑机车遛那只猪吗？缠在后座。可是就那个，我们是特地把它打出来给小猪的休息空间。OK。嗯。然后还有一个，我觉得它店面还有一个很好的优点，就是它够明亮。然后再就是说呢，它有用那个镜子，因为其实，在餐厅呢，如果开餐厅的人，他可以用镜子。镜子的话，会让食物啊或者人气一变为二。然后它会增加这个翻桌率哦，我们镜子很多哎，所以用善用镜子呢，确实是可以帮助这个。说人没有很多，然后可是反射之下会误以为人很多，对，好像一个坐到一个人会变成两个人，对，所以说用镜子的原理也是真的两个人啊。不一定有，有时候还有些其他无形的我们看不到。对。所以你们去 motel 的人也要追求这种不用假人潮，不用是一种假人潮，因为那就变成是有四个人一种温馨的感觉，一种温馨的感觉，没有在意那个人数的多寡。小优的店是在李延景附近的话，所以应该可以共同研究哈，看小优的店面。欢迎来到位于类似走道开于最底的小优服饰店。这间店的特色就是么字形的走道了。店员说，这里右进左出的设计至少不是有进无出，恐怖哦。而店里面最边边角角的地方就是柜台了，连后方的柜子也是堆满的东西，这什么桌面呢？店员们特地在收银机上面放了一个招财的小屋，看来小屋好像没什么用呢。为什么我们摄影机一直拍同一个角度啊？因为我们店就这么小，就是那个角落吗？我们店就这样子一块而已，它就只是这样两面墙而已。对，我们店就是没有啊，因为它其实是站在外面。它是么字形吗？么字形，然后外面的走道也是我们的，所以走道上面有挂很多衣服，可是它可能角度没有拍到。可是我怎么感觉那个光线是白光啊？哎，是白光吗？可我在店里看是黄的。刚刚拍出来不是像日光灯的光，像是日光灯。没有没有，因为我们现在都比较就是遵守那个环保的感觉，都用 LED 灯，比较省电。对，现在一定要用 LED。LED 灯是不是真的省很多电？但是它买的时候比较贵。对。可是会省很多电，会很省很多电之外，就是你的那个汰换率不用那么高，对，然后不会被烫伤，对对。因为之前我们隔壁的他是本来是用卤素，然后他们客人都说好热好热，然后衣服还被烧一个洞，然后后来大家就集体换了。Leo 开放加盟服饰店，第一层可以的位置产培，从来没有碰过你开了一个店面，结果吃不消就收掉这种。有加盟店收掉，所以跟 B 的。有节目讲过，陷害自己同团的没有，不是陷害，是他们那时候觉得，他们觉得做这个踩着别人的尸体往上跑，对，对他们是倒霉。但是我错了，你唯一做的布置就是在收银机上贴了一个铜板，是不是？没有，我觉得我的局限是因为我们那一家店是一起的，所以我没有办法做太多的装潢是关于风水，因为我要尊重别的店家。因为像那个时候我们本来没有要做那个门楣，那可是那个就是我们的房东说你要不要跟大家一起做那个门楣，所以门楣这件事情风水上没有什么要求吧？门楣基本上我们看，如果看一个店家来讲，是不是他比较特别的店，那需要做这样的一个造型。通常服饰店很少做这样的一个门楣，那么他们之所以做这样的门楣，让我觉得很怪。那尤其是门楣，比方说你进一个餐厅的时候，它有一个拱门状，拱门状，对。那么其实它这种是很小很小的门楣，那对于风水来讲，其实应该是说做区隔用是有加分。问题是它这个那个刚刚整个那个店面虽然它很小，那么可是其实它是从一个屋子里面又做了所谓的三家店。好，那在风水里面其实它有一个回字的一个意味，回其实就是困住的，而且也代表两个口，它是是非地。再加上其实我们回字其实它也是受困的意味，在那边来讲，其实做生意会经营的非常的辛苦。哦，已经是第二家了。所以你不喜，你是说你不喜欢
在三个店开在一个在一个屋子里面，有三家四家都一样。其实我们看到他的柜台，我发现小优应该卖旗袍，对不对？不然在里面卖冰衣，我下个月进。客人一来穿鞋，结果尺码不对，你一定没有地方放那么多不同的尺码。我们后面还要再租一个仓库，在那边的店面都要租仓库，要不然真的太小了。我后面是应急那个鞋子的。所以老师这样讲完之后，你有想要搬出那个困住的地方？我现在有点吓到，因为他刚刚讲是非之地吵架，我确实就是搬进来后有就是有吵架的事情。什么事情？你要放在我们后台。比如说吧，就是因为我们本来就是一起的店面，那东西很容易有一样的，那可能就会别人就会反映说，哎，那你们那个是不是跟我们一样这样子？那也不是没有到吵架，可是就是变成说不愉快了，彼此店面之间的那个勾心斗角。那万一一样，谁要卖的比较贵，谁要卖的比较便宜？对，这就是个问题。所以这个策略有问题，他跟人家卖一样的货怎么行？可是我们都是自己去国外带的啊，只是但是难免大家都去同样的地点带，因为你万一耍贱之后你卖很便宜的话，那另外两家店怎么生存？所以就变成说，就是我后来就避免跟他们进一样东西，可是就变成说要一直闪来闪去。你怎么知道他要进什么？我就会先看一下他们，好，大概这样。然后我去韩国的时候就啊，这个他们有，我们不要拿这样。所以你的货就比他们晚到吗？因为别人都已经先卖当季，你还要看过他们当季再去批新。也没有晚到啊，可能就晚几天出国而已啊。那就变得很慢呢。服装就是要追求当下啊。可是我还是有时候要，因为上通告时间没有那么好。你现在是以你过去的经验在讲是不是？是，所以是认真，不是在找他查。没有，是在找他查。我在想说，你有这么好心，希望他是一笔改进吗？只是想要吵架。你在闹他是不是？如果现在有一个不错的店面，你会立刻结束这家开去另外一家吗？我会不要结束这边再开另外一家。他刚刚就是他想要开两个吗？对，因为我觉得这边没有不好啊，对嘛，就顶多吵架而已。因为我有问他那个店租，其实真的很贵耶，又在那个知名百货公司的后面，又捷运站。对，然后那一条街好像真的蛮多上班族 OL 跟妈妈会去逛。我就所以相信你有受惠于这些事吧，过路客应该就是真的有趣啊，有，而且有观光客什么的，然后也有我以前吃大的客人再回来。哇，对，那到底赚不赚吗？我觉得现在就是处于 OK， 可是因为附近店家实在现在竞争太激烈了，我就要开始想我的东西要跟人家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离开搜狗走出去的人还有兴趣再花钱吗？有，因为东区很多小店，然后东区那一条大安路那一条就很多，我自己就很爱在那边逛啊，因为那边逛一逛可以吃那个小吃，对，那边有一排小吃嘛，所以其实还是值得经营的地点。对，就是可能要再努力再找第二家这样。OK， 嗯，接下来我们要看就是完全不甩风水是什么。打开第一道门，哎呦，看到可爱的壁画。欢迎来到丽友的工作室啊！右边墙上有两幅漂亮的画，左边充满各式各样有个性的装饰，最后方就是丽友的办公桌啦。这位是整面木板复古风格的墙面，位于工作室外面的阳台是平常开会的地方。右边的墙上有着一整片的枯叶，哎，左边还有一堆废弃的东西。我说丽友啊，这位是该清一清啊，虽然你这边全是你收藏的东西，但这样乱摆那生意会好吗？而且还有可能犯了风水的禁忌呢。其实还有大概三十，很大，它是工作室，就是内部的工作室。而且员工数比有这么大那个吗？那有拍到店面吗？那没有店面，没有，那只是我们设计的办公跟行政。所以你平常都在那里？对，我平常都在这座位坐。没有没有，我都认真在埋头苦干。开会如何节税跟避税？那有多少员工？现在大概13个吧。那多哎，13个，生意做成功。所以人生意开销好大哦！我身上来这边受我们气，你完全可以就是在办公室里耍脾气啊。可是我其实对他们都还蛮好的，差不多而已。所以他这算小企业吗？大老板呢？13个人在台湾算蛮多人。所以我其实身上背负了社会的责任。哎，很厉害，我一个都请不到哎，他请不到。你这个工作室是在哪里？在中山区。从来没有碰过你开了一个店面，结果吃不消就收掉这种事。
有加盟店收掉，哦，就是你自己本身的，对，就不是我自己的，对，所以就骗人家加盟，然后就没有骗人家，我是加盟，虽然这个品牌很有潜力，但是还是要认真做。所以加盟店也是给他们一些比较劣质的 T 恤，是不是？没有，就是他们可能在选点一开始也是选比较偏边边角角的。人家加盟，你不是应该要敦促他们选到对的地点吗？对啊。但是因为你没办法去逼你的加盟商一定要开到。你要训练他们，不然会毁掉你们店里面的那个形象啊。对，可是因为我们才刚开始，所以很多事情不是做的那么完美。所以那个加盟的人就赔死了，对不对？医生嘛，医生跟屁的嘛，是这是真的假的？他们有来节目抱怨过，有节目有来讲讲过吗？他陷害自己同团的，没有，不是我陷害，是他们那时候就觉得，他们觉得做这个踩着别人的尸体往上跑，后来不是闹翻了吗？我哪有啊？没有，对他们是倒了，对。但是我活下来了，恭喜！做不起，对啊，没有，就是你还是要非常用心去经营。不是，那医生和 Kate 就会问说，为什么卖一样东西你成了，然后我们死了？还是你卖，就是你卖的比较便宜，他们卖比较贵？对，就是在那边打价钱。没有，人事也要一样价钱，还是你批货价给他比较高？那加盟你有没有教他们人事怎么管理，然后怎么？有，你凭良心讲，他们失败的原因是什么？你是骗他们去鬼屋开店吗？没有，就是有，因为我们是在开在台北，然后他可能不是开在台北，所以，就新北市之类的，没有，他们开在台中，所以他们台中也有成，因为他在台中的一中街那边比较多卖，很多路边摊，很便宜的，所以你根本没办法跟很便宜的去做。那你当时为什么不跟他们讲这件事？你也没想到，我没想到，所以你赚了，然后他们赔了，对啊，我听说赔了不少宋希龄五行转运轮盘，康永提出合理的质疑。欢迎来到宋希龄的店，店里面有自动回转的设施，方向以顺时针象征着财富进来，源源不断。而且我们最细致到是那个齿轮嘛，有点像回转寿司的那个回转轮，它是大概总长是1020公分，都有算，是针对老板娘的命格。因为每一个人的出生年月日时都不同，所以它相对它的五行的习用也不同。那如果算下来只有20公分，那怎么样？真的就是自己活下来，就是不是，害我看医生越来越瘦。你有生意做成功，结果团毁了，这样团没有毁啊？我们八月有新节目哎，可是你们现在就有心结啊？没有。医生很在意这件事，谈钱伤感情，我不会为了钱那种庸俗的伤感情。所以那些货怎么办？他就摆在那边，打麻将的人拿走吗？没有，他就摆在那边，然后我就真的看到Eason就是有消瘦的感觉。他减肥好好。没有。所以你是说我们现在如果去Eason家，那一批货还在？还在，搞不好还在。好心酸啊！当时应该要阻止团员跟你做生意。对，其实我觉得好朋友还是不要一起做生意比较好，不然会弄得好像我是坏人一样。是啊。对。我是哎。讲得很清楚啊，生意归生意，朋友归朋友，就是翻脸不认人。好惊讶，没有，应该说他们有他们当前的问题。热血的团，谈到生意竟然这么冷血，想应该会帮忙拉。没有，是他们有他们问题，我自己也有要面对的问题要解决。最后我们看的是罪性这件事情。宋希龄说他找了不同的老师。对，我们其实很相信风水这个，因为我觉得不管因为一开始开店的时候，我还有研究那个颜色的色彩学，就是他们有说像什么粉红色看起来会比较柔和啊，然后或者紫色真的是看起来比较招财会冷静，然后还有像我发现餐饮业吃的都比较属于像是红色、橘色、黄色，对，那我们是真的老板娘比我还相信，我们所有店面从一开始签那个地。房租约的时候，本来是大老板要签的，可是后来老师算说不行，这个房子生肖比较适合老板娘，所以最后就改成老板娘签。那我们现在那边就是生意很好，因为那个风水老师教了我们很多摆设。拍你的店面应该是看得出很多名堂，是不是？很多，是今天最多的，对不对？应该是从进门就是。OK， 好，送新的店面。欢迎来到宋希龄的店，这位于大马路旁的地方。从店面外的两侧就有特别的设计呢。
右边五盆招财树，左边三盆招财树，象征了发的意思。走进店里面，眼前是一道玻璃墙，为了避免客人直接看到工作台，店里面的色系包含工作人员穿着都是橘色的呢。老板说啊，这是根据生肖五行算出来的呢。再来，店里面有自动回转的设施，方向以顺时针象征着财富进来，源源不断。整间店的设计还有高度都有特别设计过的呢，很讲究的呢。最后是柜台的部分，老板说整间店的财位就在收银机这里。位于店里某个角落放有了招财进宝，这是为了挡住路冲的设计。位于店里面最后方的厨房也有经过设计呢，里面以左冷右热的方式代表着财富源源不断，整间店都是有设计过的呢。细致到是那个齿轮嘛，有点像回转寿司的那个回转轮，它是大概总长是1020公分，都有算，是针对老板娘的命格。1020公分是她的命格，对，照她的命格什么意思啊？就是它的齿轮整个长度，因为1020大部分就是水跟木的相生啦，对，所以有可能它八字是喜水或喜木，所以你说我们在座的每一个人都会算出一个公分度，对，因为每一个人的出生年月日时都不同，所以它相对它的五行的喜用也不同。那如果算出来只有20公分，那怎么样？应该是说它属那个数字的五行，例如说5跟6就属土，对，然后3跟4就属火，那你就当然可以用实际上的长度去算，对。所以你们刚才有看出它店内的那些风水的东西吗？它其实那个它中间那个旋转的，它放到中间嘛，其实中间就是太极啊。对。那太极让它转的话，就是太极象征运转，运转的话就是可以源源不绝的一个意思。那它在窗口放那颗球会动那样对吗？那个就是一个时来运转。对啊，时来运转的话就是把这个财气，我们讲以风水的角度，水就是财，那财就是要把它引进来。所以说他把这个财气啊、人气啊，不断的源源不绝的引进来，这是很好的。那招财树放5棵是对的吗？5棵、8棵，一边5棵，一边3棵，为什么？3棵跟5棵。它就是发财，取其妙意啦。其实风水开运来讲话，就是要让它的对取其妙意。像一般我们讲说那个风水开运啊，就是讲一些比较吉祥的物品的东西，例如说中国人喜欢用八，就是象征发的意思。你这个是你真正花钱投资的店吗？投资，对啊。我们现在想要再找第三个店，可是一个店大概都要找1年。嗯，差不多。店面好，我们之前还有找过，就是好奇怪，我们不是在街头看到很多空着的店吗？没有，我要讲一个这个，我们中间去找一家，就是很多人租的那家店，然后就看空着啊，然后就去问说可不可以租，他就说哦17万，然后我想说17万。他说：“你下礼拜就要给我答案，不然我们就租出去了。”对。然后后来我们就想说，17万真的很贵，可不可以再谈一下？他说：“不行，我跟你说，现在涨到21万，因为已经有服饰业要来签了。”我就跟老板说：“再算了吧，我觉得这是缘分。如果这么硬的话，而且我们是艺人身份出面去谈呢，就是这么硬的，那我觉得就不用做。”后来我们开延吉街开了大概3个月吧，他那家店还是空着，真的，所以他们就故意放，而且你知道，就是开餐饮业啊，其实早点很重要，对，因为一开始的装潢费，因为就是里面的水电的那个路线，对，如果他之前不是做餐饮业的话，你花那些装潢费用会花很多钱，对，而且你要看邻居，有些会抗议，你招牌做太高，对，不行，然后你的那个排油烟的那个机器啊，一定要够好，如果你往上喷的话，楼上就会抗议，你就死定了。所以你有从来不想开餐厅吗？我其实还蛮想开的。你有懂吃的吗？卖，我很喜欢吃东西啊。你要卖什么食物？甜点或是饮料吧。你就先叫你的团员试试看，导入就不要开。好啦，不过你不信风水也有赚钱的方法，就是这是你的风格啦，所以也不用，就是没有人性。此生都不会往风水那边走，应该不会。OK， 所以你们也接受这一路的老板吧？可以可以，因为其实风水是让你面面俱到啦。那其实人生也不要被这个东西给限制住，因为限制住的话，其实你会很辛苦。那其实只是提醒你说做事情要小心一点，然后就是说人事物啊，天时地利人和都要面面俱到就好。感觉好像是小优比较吃力的样子。我会努力，加油。好，加油。对。好，祝你们赚钱。谢谢。